前几天呢，有个妹子让妈妈推荐一下猫爪鞋。猫爪鞋，什么东西？赶紧在网上搜一搜，查一查。一查之后才发现，人家说的是练功用的软底舞鞋。不好意思，当时真的是妈妈第一次听说这个名字。然后呢，妈妈今天呢也稍微总结了一下自己在练功舞鞋这方面的购买体验和使用心得。今天就给大家来介绍一下咱们怎么去选练功用的软底舞鞋。噔，我有一双软底舞鞋。然后软底舞鞋呢，它的鞋底一般都是由皮质做的，因为呢这样的话是防滑，其次呢耐磨，因为我们要不断的练习嘛啊。然后鞋面的材质呢，一般有两种，一种是帆布的。然后呢，其次呢是皮质的，所以说呢，对于软底舞鞋的选择呢，我们大致的有三种。第一种是呢，就像这个一样，常规款，就是鞋面是全部都是帆布的，然后鞋底是这个样子的。第二种呢，就是前面是有皮头的，然后加帆布的。第三种呢，那就是全部鞋面呢都是皮质的。那接下来呢，妈妈会对这三种软底舞鞋呢去一一的大致的给大家介绍一下，让你有一个更多的了解。第一种全帆布的软底舞鞋呢，也是咱们舞蹈专业使用最广的一个，最大多我们都选的是这种的。为什么呢？因为它比较薄，然后呢，就是说它的灵活性也就比较好，所以说这样去我们在做脚的勾孔脚的时候呢，它的那个脚感才比较好，用起来才比较灵活。而对于专门出售舞蹈专业的使用产品的品牌呢，妈妈大致的知道的有四个。第一个是宏宇。第二个是陈婷，第三个是丹诗歌，第四个呢是三莎。三莎呢是一个在舞蹈产品的品牌当中呢，算是一个比较高档的一个品牌。然而由于妈妈没有用过他家的软底舞鞋，而用的是其他产品，所以说呢在这里呢就无法给大家的详细介绍了。然后呢，如果有用过这个品牌的软底舞鞋的同学呢，我们也欢迎你给大家评论一下，介绍一下。好的，接下来呢，妈妈就会总结一下自己在软底舞鞋的使用心得上，去给大家区别一下宏宇、陈婷、丹诗歌这三个品牌在软底舞鞋当中的差别。妈妈手上拿的就是宏宇的舞鞋，这个舞鞋的特点呢，就是它的帆布特别的细，然后呢，也导致它的那个鞋面很薄，然后它穿的时候呢，就脚感呢不是特别的好，为什么呢？因为就是说穿舞鞋的话，还是要稍微有那么一点点的厚度，这个呢就是有点太薄了，然后太薄的话就感觉没那么护脚，然后穿着的时候呢也没那么合脚趾头，也因为它有一点点硬，然后那是它的劣势，然后它的优势呢就是特别耐磨耐操，所以说就是不易坏。然后价格呢，这也是三个品牌当中最便宜的。然后现在呢，妈妈拿的是一双陈婷的舞鞋，用过的，所以说洗啦，然后还所以说看着就有点旧，还有点脏，看到没有？这个舞鞋就跟宏宇的舞鞋来比的话，就肉眼看的话，陈婷的帆布呢会更加的粗，然后更加的厚，然后宏宇的帆布呢是更细。然后呢也更薄，所以说就穿舞鞋之后的体验感或者是脚感呢，这个会更舒服，因为它软一点点，这样的话就更加的灵活，然后稍微厚那么一点点呢，也是更加的护脚。它的劣势呢就是比宏宇的更易坏，不信我给你看一个，看，这双就是我已经用过的，哎，真的是可以把它扔了，没想到还有机会还录个像，还上个镜头。看到没有？它其实舞鞋它是有两层，一层是帆布，然后另外里面是一层内衬。然后很明显的能看见到这个帆布的线，看没？要粗一点点。然后那个宏宇的话就没那么粗，也没那么厚，所以说呢，那个帆布的话就是说，可能这个帆布的棉质含量比那个帆布的
我也不知道是不是这样的，反正含不含绵，有可能帆布也会含绵吧。反正这个就要软一点，那个就要厚一点点，然后这个的话穿着更舒服，然后那个呢穿着没这个舒服，但是更便宜，这个就稍微要贵一点点，然后完了这个是消耗的也更快一点点。最后一个品牌呢，丹诗歌呢，我原来买的肉色的粉色的软底舞鞋呢已经被我用完了，也被我扔了，然后好像我有一双黑色的就被我已经放在家里很那个很里面很嘎的很嘎的很嘎的地方，所以说呢就没有翻出来给大家展示。但是我想说的就是丹诗歌的舞鞋的话是这三个舞鞋当中呢穿着最舒服的一个，因为它是最软的一个，然后呢也非常的合脚，就是穿着那个它的鞋底呢的厚度呢比这前红宇的那个鞋底的话，其实说它的里面的内衬那个纱也做得很薄，就整个薄你踩下去那个脚感就感觉没有一个就是那个垫子的那种感觉，然后那个丹诗歌的话穿下去之后呢那个脚就有一点点那种软底，就是感觉你落地的时候呢那个护脚的那个比较憨厚的那种感觉要明显一点点，然后呢也正是它比陈婷都还更软，所以说呢那是最容易坏的一个，然后价格呢也是最高的一个，所以说呢就根据你自己的使用需求，你要投资最小然后使用最长就选红宇的，然后呢你要想的是体验感最好用的最舒服最能够帮助你舞蹈发挥的选丹诗歌的。最后呢如果你想选一个价格也不要太便宜，然后完了你穿着也不要也要还稍微可以的话，那就选陈婷的。第二种软底舞鞋呢就是帆布加皮头的啦，它的优点呢就是耐磨耐穿，然后经济实惠，缺点呢就是没有那么简洁大方，没那么好看。所以说我们能够经常看到在业余的培训班里面呢，很多的小朋友他们就是穿的皮头加帆布的软底舞鞋，为什么呢？这个可以让他们穿很久啊，虽然他们个子长得还是蛮快的，然后呢家长呢选的话就肯定就是选的一个实惠啦。然后呢在这里妈妈也建议一下一些同学，如果考虑到经济上的想要节省一点的话，就可以备一双帆布加皮头的软底舞鞋，用来自己练早晚功的时候，就是说磨损的时候就自己就练练功嘛，就是说消耗很大不用展示的那么美丽那么艺术的话就可以选这个啦。第三种呢也就是皮质做的软底舞鞋，皮质的软底舞鞋是所有的软底舞鞋当中最耐穿的，就是说可以陪伴你最久的，皮做的嘛肯定比布做的扎实啦。然后呢所以说我们也能够看到很多的老师们他们一般都会选皮质的舞鞋，然后缺点呢就是它的厚度也是最厚的，所以说咱们穿皮质的软底舞鞋的话，就是说它没有帆布的这么灵活，这么贴脚，这么用着顺，然后呢价格呢也是所有软底舞鞋当中最贵的。听了妈妈的综上所述，相信你已经对软底舞鞋有了一个大概的了解，然后呢毕竟软底舞鞋呢是一个消耗品，肯定不能就买一双然后它可以适用很多场合或者是任何场合，我们最好的选择呢就是说我买这个舞鞋是针对这个情况去用的，然后买这个舞鞋是针对那个情况去用的，我觉得呢这就是一个比较好的去匹配和使用。好啦，不知道在座的各位你们有什么好的软底舞鞋可以推荐给大家呢？如果妈妈没有说得很全的地方，欢迎大家查漏补缺。然后呢舞蹈圈里爱折腾的妈妈期待着与你下次再见。